韩国媒体近日报道，进入2025年，韩国三星电子可能遭遇中国同业竞争、美国关税以及韩国国内政策僵局。三星的手机基本上没有在中国生产，对它我想不会有太大的影响。仍然维持一个所谓 IDM 的，还包含终端产品的营运模式。可是，一旦你的其中一个环节出了问题，再加上整个营运如果是处于比较逆风的情况，你的崩坏速度就会比其他人还要快。有分析师甚至将三星2025年营业利润下调至40.48兆韩元，比去年8月所预测的缩减36.3%。不仅如此，三星组织内部不断有变动。2年前，台积电前研发副处长林俊成获三星延揽，出任三星半导体部门先进封装事业团队的副总裁，也在社群网站中公布了离职讯息。不仅如此，三星电子传出即将发放目标达成奖励金之际，将量测部门调离了记忆体事业部。去年有一个麻烦的地方，就是因为它3奈米的良率不是很好，所以它自己的 SOC 在自家的晶圆代工厂生产的非常不顺。他们以前可能在记忆体方面还做得蛮好的，一直都是世界第一，它已经慢慢被美光所追上了，而且海力士的 HBM 还跑在它的前面。诸事不顺的三星，甚至传出自研手机晶片 Exynos 2500赶不上 S25旗舰机发表。供应链透露，初期将先采高通晶片，而半导体业界表示，这将使联发科有望晋升三星 S 系列旗舰机的二公。联发科3号股价上涨15块，收在1365元。三星营运依旧利空笼罩，2025才刚开始，恐怕又是艰难的一年。三立新闻华少平杨芷玉台北报道。